沙滩上发现鼓包，里面一定有货，藏得还够深的。哎呀，小花旦蟹，退潮以后啊，这种螃蟹就喜欢在沙子上打窝。别躲了，出来！哎呀，出来吧，小八哥，好长的腿啊！收这个海捞壳好看吧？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头一次见这种螃蟹，从形状来看像是梭子蟹的一种，但是梭子蟹啊身上没有这种斑纹，有没有小伙伴知道它的？这个长得好奇怪啊，有尖尖的脚，壳上的纹路也好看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海草下面躲着一只紫色的拍打星，这个有点小啊，这里又发现一只，全部都带回去啊，做成好看的标本。前几天有个小伙伴让我找活体的墨鱼，说找到货就让全班同学都关注我。小伙伴你还在吗？什么情况？怎么还有血红的颜色？这个大毛憨子，这也没破碎啊，奇怪，这只小海龟是在沙滩上发现的，可能是跟他妈妈走散了吧，就把它放归大海吧，毕竟大海才是他的家。